盘点那些钓鱼人的乐趣。我让你去买2斤盐的，你从5点半你到现在你给我弄啥去了？啊？孩子给俺仨都没有吃饭，都等到你吃炒菜去，你给我干什么了呀？瞅瞅你那熊样嘛，天天。我等下我再去买盐还不行吗？你掉水里了你给我？没有掉水里啊。水里又没人鱼。叫你等到你煮饭，天天都是这劲儿，嗯？放哪儿啊？想到哪儿有哪儿。你今晚是赶紧钓鱼，老子今晚上不得让你回来，是不是？好像老子今晚上让你进了屋哎，老子跟到你姓，滚回来！花强。抛开宿命缠绕，画一条轨道，伴我逍遥去走一走。山外有山比山高，半山腰，一声惊雷有黄树梢。人外还有人忘不掉，你怀抱夜夜都是魂牵梦绕。爱恨情仇都付谈笑，多凄凉，星辰变幻诛仙界。男人的快乐就这么简单。你们都结婚了吗？离了。这谁媳妇儿这是？好家伙，你看这大哥。大哥，你结婚了吗？结婚了，快离了。完了，为了钓鱼，这一天这是怎么弄啊？早出晚归的。媳妇儿也跟跑了吧？我跟别人跑都没跑，还没离呢。啊，没离呢。老婆子把我杆给我撅了，老婆子把杆给你撅了，也回家了，回娘家了。啊，哎呦，真惨呐！来到这里钓鱼，都几点钟啊？穿的那个不能呐。看我这几道一天到晚都是鱼。这里写出来的。怎么两个的？小的回去的，紧缺的、物理缺的、三的，还找我来缺。把衣裳穿了。哎呦我的！你看你过来送衣服的啊！真是怕你妈要烦死了！怎么跳那么晚？钓鱼有个斗啊！不是你在想汤的在想喝鸡肉汤吗？来了二哥啊，我，哎呀，快跑吧二哥！完了，哎呀，赶紧上条鱼吧，上条鱼我都不亏了。来了，嫂子过来了。上鱼，还上鱼，早一上午我都知道你在这儿。我让你丢。天天光知道钓鱼，啥也不知道，啥也不干。钓鱼来是吧？你天天光知道钓鱼，你跟鱼过去吧？你要啥的媳妇呀？看钓的这些小呆呆，要他干啥？小伙子，我都生气了。我回家，你也快有钱，别他妈干我！我回家干我呀！啊！快点！哎呦我的妈！不要你钓，你要钓，我一瞅你，你还钓，家里啥事你不管。这家你还要不要？为了钓鱼别吵架，你要一吵我害怕。咱家都是你当家，你说是啥都是啥。波一哥，你老婆又来了，快点跑吧！打你100个电话不接，家里的事情不管，就知道一天到晚钓鱼让你钓，去钓吧，钓死去吧！看看那个人就是我老公，这都中午1点了，也不知道回家吃午饭，就我知道疼他，给他带了饭来。老公，你怎么来了？我给你送饭呀，我怕你饿着。爱到尽头，覆水难收。我钓鱼看不见。钓鱼就是要钓鱼。
头啊！瞧不瞧你钓鱼就是不对了？我这个人怎么了？不行，别回家。这在吵啥？来牛球了，你牛球了呢？除了喝酒，你都是钓鱼。咋了也？哎呦我的妈！衣服你咋了？咋了？河边钓个鱼，头这我正让你坑的，哥我弄坏。咱你还有理了啊！以后再瞅你钓鱼，瞅见一回我人家哥缺德一回，照顾着他，就是不知道出门还钓鱼钓脚。谁？你打我干啥？你能打你干啥？天干啥的啥我都不干，就知道钓鱼。我就不干。你不干，哎呦我的妈！不干，我来，可干，我来，眼睛儿嘞，上边去，走，回家，回家。把你干的。嗯？哎呦我的妈！